您好，观众朋友，欢迎收看《乡土》。在昨天的节目当中，我们看到生活在火山脚下的腾冲人啊，和火山之间有着密不可分的关系。千百年来，腾冲人一直享用着来自火山的馈赠，有着独特的生活生产方式。可是啊，这些都只是腾冲众多的文化中的一部分。今天呢，我们的摄制组接着带您走进云南省的腾冲县，看一看还有哪些新鲜事儿。在昨天的节目里，我们认识了以火山石加工为生的胡定道。老胡现在的生意不错，靠着火山石有着不错的收入。可他说他有一个朋友也是搞石头的，但人家的一小块石头比他100吨火山石的价格还要高。我的一个朋友的石头比我的火值钱多了，比你还值钱。这么说吧，他的是以克卖，我的是以吨卖。啊，他一克卖，他一克卖，他的黄金都见到了，是这儿吗？我领你看一下吧。啊，是这儿吗？啊，好的，好。老丁啊，哎呀，老丁啊，啊，老胖啊，这就是我的朋友老丁，啊，他卖的就是这种石头了。哦，你好，金大哥，你好，你好，你好。我知道你说的石头了，啊，就是这个了，这不是翡翠吗？啊，对，这就是腾冲的翡翠啊。哦，我的是以吨计价，他的是以克计价的。哦，这一块牌子得多少钱吧？这块得差不多接近20万了。接近20万，20万能买多少火山石啊？20万能买我们火山石能买100吨吧？能买100吨？买有垃圾车了。这个有多少多重啊？这个可能也就在1两多一点。1两多一点，哦，那看来这个还真是很60天左右吧。哦，自古就有黄金有价，玉无价的说法，足以说明玉石的珍贵。不过老胡经常开玩笑说，还是喜欢自己的火山石，实实在在的。这翡翠不能吃，不能用，更不能盖房修路，而且还不是本地生产的。的确，腾冲的翡翠都是从与其接壤的缅甸运过来的。虽然不产翡翠，但几百年来腾冲一直都是著名的翡翠加工地和集散地。他叫丁自富，做了近20年的翡翠生意。他说如果想了解腾冲的翡翠文化，那一定要到早市去看看。随便一块都是几万几十万，就是一块石头可能就几万几十万的。对，这一个摊位不得上百万了。那有的还交不了，还不止。像我们这一块都有多少个摊位啊？整个这早市有差不多3000多个吧。3000多个、嗯、那把所有的这些玉加起来大概能卖多少钱呢？加起来的话可能也就几十个亿吧。几十个亿、嗯、这样的早市我们还真是第一次见到，可对于腾冲人来说却是很平常。早市每隔5天开一次，每到这一天，会有很多来自天南地北的人过来挑选自己喜欢的翡翠，按老丁的话叫淘宝。而且在这个早市上，还有一种非常古老的玉石交易方式——赌玉。哎，我看这不都已经这就是石头，这已经漏到玉了，还存在赌吗？还有赌性，它只能漏到这么一点，里面还什么都看不到。那里面肯定不也都是这个东西吗？都是玉了吗？是翡翠，但质地变化太大了。哦，就是说可能现在我们看到这个表面有是翡翠，对，但如果切开的话，有可能里面就都是石头了。嗯，对对对，里面有可能是什么都没有，也有可能是里面就是出这么大一粒界面，那就几百万几千万都有可能。这一块石头你卖多少钱呢？这块石头要3万。3万呢？那3万如果说里面什么都没有的话，不是3万就赔了，一分不值了吗？啊，对对对。几百年来，翡翠的买卖方式有很多，有的是直接买卖加工好的，有的人就专门买卖原石，因为从外表看根本无法看到里面是否有翡翠，只能凭借经验和运气，所以人们把这种独特的玉石交易方式称为赌玉。在腾冲一直都有一刀穷一刀富，神仙难断寸玉等赌玉的谚语。老丁很少赌玉，都是直接买已经去了外皮的翡翠进行雕刻。他说曾经的确有人通过赌玉一夜暴富，但毕竟是少数，做生意还是要踏踏实实的。他卖翡翠卖的是诚信、创意还有文化。说到翡翠，就不得不提起马帮。马帮用现在的话来说就是运输队。在当地有一种说法，说数百年前腾冲的第一块翡翠就是由马帮带回来的。
腾冲县历史上曾是古西南丝绸之路的要冲，在原来交通不便的年代，马帮是非常重要的一种交通运输方式，马帮也对腾冲翡翠行业的发展起到了非常重要的作用。在腾冲县芒棒镇的张家村居住的大多数都是曾经腾冲非常有名的刘氏马帮的后人，我们来的时候正好赶上他们的清明祭祖。这个是祭品呐、啊，这个是不放到那个墓前面对着这个石头是什么意思啊？这个是祭山神啊，这是来找山神帮老祖宗请假去吃饭呀、啊。什么跟山神给老祖宗请假？请假山现在那就是死了的就是先祖是请不着山神管着了吗？哦，就说这个老祖宗去世以后埋在这地方都归山神管。哎，对对对，哎，这得归个山神管。这拜了山神以后呢，现在阴气给老祖宗往别个地点去了嘛，去吃饭了嘛，是吧？他叫刘善富，他说在他们村清明祭祖是一年中最重要的节日之一，在这一天外出的人都会回来参加扫墓祭祖。他所说的请山神给老祖宗放假吃饭，是因为刘氏的祖坟有五个地方，所以大家都分开来扫墓，然后集中一个地方来摆祭品祭拜祖先。他说这种风俗在他们村怎么也得有个几百年了，但这几年他们的风俗却有些改变。男人们在山上扫墓，女人们就留在家里做饭，因为今天村里所有姓刘的要在一起聚餐，所以他们一大早就开始忙活起来。饭菜做好后，一群人要先端着饭菜到祖坟来祭拜祖先。在祭拜的时候，我们发现他们把所有的香都插在坟前，却没有一根是点燃的。现在我主要是到处森林植被，怎么好啊？容易引起火灾了嘛？都为了避免火灾，跟着国家的形势，咱们在逐渐逐渐改变。哦，就是我们这边，我看你们这个香也都不点着。哎，不点了。香也不点，纸也不烧了。对对对，以往都全部要点着。以往都要点呢。然后原来还要在这生火做饭。哎，对对对。现在都回到家里。哎，现在都回到家里面去做去了。哦。炮仗也不放了，今年。过去当地人的风俗是要在祖坟前生火做饭，吃饭也是在这里。可近几年这里的风俗在慢慢的改变，做饭和聚餐的地方搬回到村里，只是把饭菜端到这里来祭拜祖先，在这里已经见不到明火了。那你们觉得这种改变呢，对你们这种传统有影响吗？哎，应该是有影响，反正有影响，主要心诚了吧。要总的就是说国家形势什么都在改变，都要往先进方面发展，为啥？如果我们因为我们来搞这点小事祭祖这个活动，帮人家的森林少，还是人家受多大的损失呢？老刘说，祭祖主要就是表达对先人的怀念，心诚就可以了。有些不好的传统是可以改变的，最主要的是要在这一天，家族里所有的人都会在一起聚餐，大家在一起吃吃饭，有说有笑，使得这个大家族能够更加团结。这样才是祖先们最希望看到的。同样是纪念先人，可在腾冲县滇滩镇的傈僳族们几百年来却用着一种非常危险的方式来表达对先人的怀念。他叫于海洋，傈僳族，滇滩镇连族村一个普普通通的农民。啊，这三万年没马的傈僳族是一个能歌善舞的民族，老于也不例外。每天放羊的时候，他都要唱上几句。这会儿，老于接到一个电话，同村的人约他一起到山里采野蜂蜜。已经走了半个多小时了，还没到。可是山很高，爬到什么地方啊？爬到上面，背阴处。现在能看到吗？还看不到的。还看不到呢？还要往山里走？还要山里走。那我们这边是祖祖辈辈都会来采这个蜂蜜吗？祖祖辈辈都采。哦，还要走多长时间呢？估计还要走20分钟。我们每次老于他们祖祖辈辈都生活在这大山里，对于他们来说，爬山是件很容易的事情。可对于小胖来说，那是太痛苦了。老于说的20分钟，最终因为小胖走了一个多小时。
刚一到，几位大哥用傈僳语交流起来，听语气好像是有什么不好的事情发生了。给他冲进去。你们说什么呢？啊，有人先下车了啊？有人先下车了，我们回来了啊？我白来掉了，白来了。我们白来了，没有的。跑掉了，被别人先搞走了。人家先下车了，那个是吗？我咋在了？啊，我米不在了。啊，米没了，米没有得了。既然是野蜂巢，就是说谁都可以来采蜂蜜。老于说这也是没有办法的事情，只能休息一下，然后爬上去看看能不能剩下一点点蜂蜜。像这个采，我看这个我们这个蜂蜜啊都长在这个悬崖上，那平时你上去采吗？我不敢。你不敢？嗯。那都谁上去啊？我害怕。他们上？那位师傅上。那你来干什么呀？我来帮他解决这个蜂蜜。啊，就是在底下接着，你敢上吗？我也不敢，你也不敢上啊？那你上道杆的时候就不害怕了？上道杆就不怕了。哦，原来老于在村里还有另一个身份，相通。相通指的是可以上刀山下火海的人。明天村里有一个活动，老于要去表演上刀山下火海。像我们几个只有在这儿看着了呗，就这个大哥敢上。像我们村子里面会上的人很多吧？也不多，也不多，敢上的人不多。不多哦，反正你是从来没上过是吧？从来没有。哇，大哥很灵巧，一点没有了吗？一点都没有啊，白跑了，白跑了，干了。啊、不破坏它，放到蜂窝的，蜂窝都不破坏，到年年都可以到这边、个、我们这边采蜂蜜。哦，这样年年可以采，年年都可以采啊！这是我们采蜜的人，就是祖祖辈辈就这么传告诉的吗？啊，对。哦，就不能破坏它，不能破坏的啊。那这个蜂巢你们吃了多少年蜜了？知不知道？吃了上百年了。像你啊，你的父亲他们原来也在这采过蜜吗？都采过。哦，就你父亲可能爷爷都在这个蜂巢来采过蜜。嗯。最终，老于他们是一滴蜂蜜也没采到，只好打道回府了。都饿了。饿了，蜂也抓不到。嗯，这个太惨了，想着能吃点蜂蜜。那你没搞到蜂蜜回家，老婆会不会说你啊？不会说。没搞到，什么都没搞到。那家子那得也不得了。没得，俺什么也没有。是电工啊。俺到五河有。俺们见面了，后来。哎。没搞到蜂蜜，还有饭吃吗？还有啊，在老于家，我们看到他把一些照片挂在了家里最显眼的地方。十多年前，老于他们去石家庄表演上刀山，顺便还到了北京旅游，拍了很多照片。他说，这算得上是他最美好的回忆了。这是在北京吧？这是在北京天安门广场啊。哦，这个也是。啊，这个是。哦，我这还有，你还跟了好多这个外国人合影。是他们看完表演以后主动要求来和你合影吗？啊，他们看你上完刀杆以后什么表情，什么样？啊，他们就讲 OK，OK，、okay, 啊 okay, 嗯、就是好呗。到北京城，我高兴到掉眼泪。那别人记者问我说：“你为什么哭啊？”我说：“为高兴哭嘛，祖祖辈辈没有来到过北京，让我来到，我很高兴，我就掉眼泪嘛。”刀杆节是傈僳族非常重要的节日，以前只有在这一天，傈僳族的乡通们才会表演上刀山下火海。这些年，随着来腾冲旅游的人越来越多，老于他们表演的时间也不仅仅限于刀杆节了。不过老于说这样也挺好，来村子里旅游的人多了，就可以带动他们村子的经济，因为他现在最大的愿望就是多存点钱，带着全家人到北京旅游。那买酒是看师傅了啊，看师傅了啊。一般你上刀杆之前都要来看看师傅啊。这怎么样？嗯，师傅，身体好吧？他叫麻占生，老于的师傅。目前连族村几个会上刀山的人都是他的徒弟。你是多大学会上刀杆的？24。24。嗯。那你这上了有，这是三十多年了。三十。哦，那您是也是跟师傅学的？
我师傅还有呢。您师傅还在呢？对啊，在呢，有89。八十九。嗯。他现在还能上吗？不能上了。不能上了。嗯，不能上了。那你今年59？对。你还能上吗？哎，能上。你们三个现在都可以上啊？都可以上。59岁可以上。嗯。那你能上到多大岁数不上啊？到这个不一定了。啊，看身体嘛，看身体，看身体，你身体健康就多上一年，身体不健康就不上，可能小徒弟又上。马占生说，在当地选择徒弟的要求是很苛刻的，光有胆量是不行的，一是要看缘分，二是人品一定要好。至于如何能光脚爬上20多米高的刀山而不被刀割破手脚，这里的技巧就只有师徒间才会清楚。亚马班。看刀也是傈僳族乡通们在上刀山之前要做的一个非常重要的步骤，他们要检查每把刀磨得是否足够锋利，说是这样才会体现出他们高超的技艺。第二天清晨，几位乡通来到村里的三重皇殿祭拜一位英雄。无论是传统的刀杆节，还是说平时的表演，这个程序是一定要有的。因为刀杆节的主要目的就是纪念这位英雄。明朝的时候，朝廷派兵部尚书王继来腾冲这边镇守边疆。王继到了这里以后，团结各民族兄弟共同对敌，深得傈僳族人民的信赖和敬仰。后来王继被奸臣所害，为了纪念他，傈僳族人民在农历的2月初8王继被害的这一天举行上刀山下火海的仪式，表达愿以赴汤蹈火相报的情感。所以农历2月初8就成了傈僳族非常重要的传统节日刀杆节。夜里刀杆广场上燃起了篝火，下火海开始了。按当地傈僳族的习俗，在上刀杆的前一天晚上要先举行下火海仪式。老余和其他乡通们要光着脚在这烧红的木炭里来回奔跑，他们管这叫洗火澡，要用烧红的木炭洗脸洗脚。第二天，刀杆已经被立在了广场中间，20多米高的两根木杆间摆放72把被磨得非常锋利的长刀。你看这高度，咱不说上刀山，就是这么高的梯子，您有胆量爬上去吗？老余和另外几位乡通在刀杆广场旁的一个小棚子里做着最后的准备，他们的表演要在中午开始。在活动现场，我们发现有些男人竟然拿着一些烟丝之类的东西吃了起来。这个叫炉子。炉子。嗯。啊。这个叫杀鸡。杀鸡。这都是拿什么做的呀？这个是用这个这么做的。啊，这是什么东西？什么的叶子啊？这是李树叶，都是甜的。哦，这是甜的，我能嚼吗？能。你最好是嚼这种。我嚼这种。哎，对。这种会怎么样嚼完？头晕。头有点晕。头晕。这回有点是头晕。哦，那是你昏天地转了。昏天哦。你还要吐。这个我嚼，这个不会晕吧？这个不会晕。相当甜的很。嗯。回甜是吧？甜的。我们小的时候专门嚼这个时候，我们还晕下去呢。主要就是保护这个牙齿，哦，牙齿呢一般就是不会蛀虫之类的，只要嚼了这个烟。哦，就是原来我们傈僳族住在山里面，那个时候没有什么，没有什么牙刷之类的，牙膏什么的。哎，对，牙刷牙刷没有。哦。然后呢，就是用这个树叶，用这个李树叶嚼，嚼了后，哦，发现对牙齿很有益。哦。然后后来呢，慢慢的就发现有这个烟丝，用烟丝来顶替这个树叶。哦。然后这个树叶呢，只是作为一种配料。可以嚼烟在过去是傈僳族的一种生活习惯，每逢聚会串门都以互敬嚼烟表示友好和尊敬。意义的语种是这样子，你如果说你不嚼烟的话呢，我跟你这个人生认不识了，我不好打招呼了。所以的话，我说喂，小姑娘来了，嚼一口烟，这样的我好打招呼。过去烟盒可以说是每个傈僳族男女必备的一件物品，当男女双方的感情确定以后，两个人会互相交换烟盒，这烟盒可以说是定情信物。不过现在这种风俗在当地已经很难看到了。
那现在年轻人还要缴这个吗？大部分都是不缴。哦，年轻人可能现在就不太缴了。对，这个牙膏、牙刷之类的，就是进新时代了，新社会了。啊，那就是都是改放思想了，对吧？啊，都是一些老人可能也习惯了缴这个了。老人过去习惯了。随着社会的发展，生活质量的提高，傈僳族的一些生产生活方式也在发生着变化。现在除了一些老人，在当地已经很少有人嚼烟了，大家也开始提倡戒烟了。时间到了，做好准备的乡通们来到了刀杆下面，年纪最大的麻师傅第一个爬了上去。看，这麻师傅果然厉害，59岁了，光着脚爬刀山，估计比我们年轻人爬梯子还要麻利。当地人还告诉我们，那风很大，越往上面刀杆晃动的越厉害，这也给上刀山增加了难度，而且他们任何的保护措施都没有。今天老于的家人也来到这里看他们上刀山。现在看爸爸上去还有些紧张吗？有点。还是有些担心啊？有点担心。每次他上刀山你都要来看吗？来了，有点不放心。他走一步，我心里觉得还是紧张一点。还是紧张啊。第一次什么呀？他第一次上山，特别担心吗？特别担心，第一次上，我看都不敢看。不敢看。啊。到现在呢，没有多大的压力了。所有乡通都安然无恙地下来了。为了庆祝活动的圆满结束，群众们围着刀杆唱歌跳舞，而老于他们又回到了广场旁的小棚子里面。我们也不便再去打扰他们休息，他们已经让我们见识到了傈僳族的传统文化，认识了这些傈僳族的勇士们。明天他们又要回到平静的生活当中。这个上刀山看得我是心惊胆战，我也是打心眼里佩服这些傈僳族的勇士们。不管是火山、翡翠、马帮，还是勤劳勇敢的傈僳族，这些呀都是腾冲众多的文化中的一小部分。那正是这些多元的文化，造就了一个神奇丰富、五彩缤纷的魅力腾冲。今天节目就到这里了。如果您想了解我们节目的更多内容，请您关注我们的官方网站农事网、农事网的官方微博、微信、移动客户端以及央视网查询浏览。中国有多奇，乡土告诉你，我们下期节目再见。